冬天宅家久了，加上暖气一开，皮肤越来越干燥，觉也睡不好。一台好用的加湿器，简直就是冬季必备。今天就给大家盘点一下加湿器，宝宝也能用的。Pure Enrichment 冷雾加湿器，颜值高、容量大的加湿器。这款加湿器不仅外观好看，3.5升的容量也能满足日常补水需求，布雾量大，家里任何场所都实用。工作时间可长达50小时，是冬日提升幸福感的好物。Homemedics Total 超声波加湿器，此款加湿器采用超声波造雾技术，超安静运行，雾力超细，简单安装，容量大，一次加水可运行长达120小时。5种雾气控制，有冷雾也有暖雾，还带有精油托盘，可以添加喜欢的精油。Frida Baby 3合1加湿器，宝宝必备加湿器，不仅可以轻松调整空调房内空气湿度，保持室内40%水平的湿度，有效缓解宝宝皮肤干燥和鼻塞，超静音工作，保证睡眠质量，还能当做夜灯，真正的一机多用。Dyson 加湿器，这款加湿器4季都可以使用，夏季送风，冬季加湿。最大亮点就是双重紫外线杀菌技术，能杀死99.9%的细菌，智能控温，喷射水雾细腻，很适合有婴儿的家庭，打折必入。Pure Enrichment 超声波加湿器 1.5 升，这一款是 Amazon 常年性价比之王，入门热销款，结构简单，操作方便，机身可拆卸，好清洗维护。1.5 升的容水量，可连续工作10小时，不用换滤芯，日常注重维护即可。Hope Me 迷你小熊加湿器，造型可爱的迷你小熊加湿器，仅重0.35磅，350毫升容量，2种工作模式，最长工作10小时，7种 LED 灯，可作为夜灯使用，既能当做桌面装饰，又能提高生活品质的小物件。小米有品象物桌面加湿器，这一款也适合日常办公学习使用，体积小巧，放在桌面或者床头刚刚好。2档模式，最高可工作6小时，能自动断电防干烧，几何设计，能轻松拆卸，能够随身携带，随时随地补充水分。欧卷夜灯加湿器，大容量设计，非常适合放在家里客厅使用，省去时刻加水的烦恼，操作简单，一共3档模式，一键调节水雾大小，透明外观，清洁也无死角，同时自带紫外线消毒灯，有效杀菌，懒人必备。Tautronic 冷热雾加湿器，这款加湿器颜值在线，触屏 LED 的设计非常上档次，重量轻巧，可多角度多方位喷雾加湿，3档雾量调节，冷热均可切换，自带恒湿功能，湿度达到65%会自动关机，水箱容量高达6升，放在客厅或是主卧室，喷雾量都能满足需求。KeyCool 加湿器，8升超大容量的加湿器，常年干燥新人的救星，不仅能智能调节最佳湿度，还能自带消毒杀菌功能，同时附带遥控器，远程一键操控，冬季滋润神器，真正的懒人福音。本期加湿器盘点就到这里结束了，喜欢这期视频请点个赞，分享给朋友，记得关注我们的频道，会有更多北美有趣实用的内容等你来看，我们下期见，拜拜。